师傅，师傅，先停一下。怎么了？你能不能帮我个忙啊？你说。就是我家这个网线不是太好，你不是修网的吗？你上我家帮我看一下呗。你家在哪里呀？我家就住那。哦、你来，就在这儿。好。我住201。好。你看，这就是我家。就在这里啊？你进来。哎呀，师傅，这么热的天，我看你也挺辛苦的，你先喝个水。哎，不用，谢谢。哎呀，没事。不用。哎，你等我一下，忘了关门了。哎呀，你关门干嘛？哎呀，不干嘛，你别多想。那个啥，你来帮我看一下那个网，在这里。哦，在这里，你看一下。你们家挺凉快的哦。啊，空调一直开着呢。网络什么情况？就是你看我的电脑都卡的怎么样了？你看卡的都动不了。哦，你这电脑很卡是吧？啊，你等一下，我给你看一下，手机也是。手机我看一下。手机也是这样，很卡，看到没？哎，你别靠这么近嘛。哦，不好意思。你看卡的怎么样？就是有点卡是吧？对。你看这。那我帮你检查一下。这是路由器吧？这个是路由器。我跟你说啊，这个路由器是我刚换的。刚换的？你不知道，我昨天叫了一个维修师傅过来，然后我之前用的是3个爪的，是个白色的，他给我换了一个4个爪的，还是个黑色的，还是不好用，我也不知道什么情况。那你套餐是什么套餐呢？套餐这我不知道啊。不知道？我打电话给你问一下，好吧？那行，你帮我问一下吧。来，你接你电话给我打一下。行。你别说，这小哥，喂，长得还挺帅的。王经理，你查一下他那个新城花园的303，看他什么套餐。你这个套餐是1200的是吧？对，是1200。你这个要升级升级到2800。好了，好。要升级啊？你这个套餐要升级，因为现在这个4G 了，现在是5G 了，知道吧？你这个是4G 的。哎呀，知道吧？不是小哥，我怎么听你讲话，看着你好面熟啊你？怎么了？你是不是王大芬她老公啊？你咋知道？哎呀妈呀，你们结婚我还随份子钱呢，我还去喝你们喜酒呢，你都不记得我？哇，这还都是熟人啊！对呀。哎呀，你看我们都这么熟了，你给我便宜点呗。哎呀，那多不好意思啊！熟人就算了吧，你也别搞这些乱七八糟的了。这些我跟你说实话了，不是熟人我还不跟你说的。你这个路由器啊，如果说不好用了，也不要换，知道吧？也不要升级套餐，那都是骗钱的，知道吧？那如果说也不修也不弄，那我怎么用啊？这卡的也不行今天既然是熟人了，那我就给你搞一下，这个小意思了10秒钟就给你搞好。10秒钟？哎呀，你也不要花冤枉钱了，好不好？哎呀，我已经，要不这个你就留给我吧，行吗？行，这个就给你了啊。那行，那我就去修网络了。那先别走，要不今天你要是后面不忙的话，你在我家吃饭也行，行吧？我还在你家吃饭。哎，又没事，等下你把大奔也叫来。那个啥，你看啊，我那个老家那个造的那种房子，这网络也不好，跟这情况一样，也是老卡。自建房。对呀。你看你包里还有没有？你老家我也去不了啊。你再给我。你还想要一根啊？那这个不贵，点头像，商品橱窗就有啊。